王阳熄灭的时候，他说你这个，你智慧就自然就升起来了，也不分别的啥苦啊，也不分别的啥快乐。实际上，这些快乐、包括苦，都是一样的，都是一样的。About this book of Chinese Buddhist poetry, poems that are 1500 years old. I bought it at this used bookstore in Portland for like $2 through the books too. I guess I was about 19. 才买几个小时，晚上的。跟您说不爱没有了。There was a kind of amazing wisdom there. The people who wrote these poems knew something that I wanted to know. I found a book in the monastery library when I was studying in India, studying Buddhism. This book called Road to Heaven by Bill Porter. He found hermits living this ancient tradition, but now, in modern China. And that was just so exciting, you know. So I wanted to come to China, learn Chinese, and find one of these hermit masters, and meet these real people doing this thing that I thought was only alive in history, in books. Once I got to China, it took me several months just asking around. But finally in Beijing, I met a monk. He said his master lived in a remote mountain hermitage. And he told me the name of a village, the name of a mountain, the name of the hermitage, and the name of his master. And it was really vague, so, you know, really vague directions. It took me a while, but finally I found him. And I've been his student now for, I don't know, 4 or 5 years. I came to mainland China in 1999. A long night's train ride, 4 buses, and a few hours hike from Beijing, I met my first Zhongnan recluse. He is one of many upholding a hermit tradition some say dates back as far as 5,000 years in China's history. They live alone, or in small groups, separated by as much as 1 hour or 1 day's hike apart. And though almost totally isolated from society, they live a life dedicated to confronting the struggles fundamental to all our lives. Deep within these mountain valleys, this is one monk I've come to call my master, and other recluses living on surrounding peaks.
隔着点，隔不要给隔太近。分开隔。嗯，知道。哎，师傅，坐一会儿，跟我们讲一讲。哦，就是嘛。哦，东京只向我要人不省，东京、东火京都不省这个，不省这个，没有分别。用心干的，心这作用呢，对不对？心仪呢，拿心仪，你拿心仪，你赶快很快把这干活了，干的。对不对？对。嗯哎，这都是修行，知道吧？都是修行。哦，不要坐在那个地方就是修行。哦，时时此刻都是那么平等的、平静的，都是很平静的，干活也很长，也非常平静的。哦，不生一件件念嘛，干就干。干吧。嗯，行。哎。这虚的给你还挖了，你觉得对吧？My master lived alone in a hut for a couple of years before moving into this remote mountain temple. There's room enough here for me and other students to live. In the evening, I always go to my master's room to sit and talk. I ask him questions about my practice, and he tells me stories about living in the mountains.这个毛衣是那个居士自己织的吗？对，就是。就是回来帮我做热去。你看我过去在那个你时候，在大禹时候，那还比较年轻啊，那个时候还年轻，就大禹织毛绒的时候，那个地方也有炕，也有这个锅头，也啥都有。好多人说是叫我烧炕呢，但是我没有烧炕。一般自身来说，不烧炕最好。啊，你一般打坐到冬天最冷的时候，那个叫打坐。打坐你浑身就热的，腿也就你脚也就热的。哦，冬天也不冷。但是你不修行。那你就感觉冷，一个诀窍就是打坐，你这时候睡觉，躺下来，早上起来又打坐，基本上很好。一般诸山人就说是基本上。就是对这个修行路子已经明白了，已经明白了，基本上都出不了差错的。你有这个功底子，你就可以自杀。啊，自杀你修静，但是你必须要路子要明白。路子再不明白的话，你思想上起了偏差的，也就不行。那容易折磨啊。很少见我外间空洞一些古门设。那终南山这个地方它为啥好多人要在终南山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地方好休息，虽然说生活苦一点，容易成佛。但是你没有成佛，没有成就，在凡夫的这个地方。
妄想很多，但是你还要靠着及时靠这些来保证。老师也不老实，尽无苦尽别的无知，也无得也无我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现无光盖无光盖故，无有空故，愿力加达摩诃萨埵涅槃三世诸佛，般若波罗蜜多故，得我若多罗三藐三菩提。There are hermits scattered all throughout the peaks and valleys of the Jonan. Each of them a different face of the same journey. Each of them has come to represent something unique to me. Something unique which, over the course of my journey, has become something whole. This life, this practice, this enlightenment. The gaunt ascetic, the wise sage, the student, the friend.The determined, the one that smiles, the one that speaks like a poet, the one that is my guide. These are the hermits of the Jonan Mountains.可以过去把这情况问一问，师傅，您住在什么地方？我在那个下边一个茅棚，叫清凉茅棚，哦，清净茅棚，清净茅棚，清净茅棚，在那下边还要走一段路呢。啊，嗯，在这下边沟里边。清净茅棚有多少人？清净茅棚就住上我一个人。是吗？嗯，啊，嗯，那个一个人在那儿休息，啊，多长时间了？五六年了。五六年了，我们就是想拍修行的人。在这个地方呢，这是有个叫箱子洞，箱子洞就是那个。那时候一般不太接待人，俺去了也许人不会开门。会开门的哪位？要是你要等，等着我下来，我把你们带上去，我带上去可以。要自己不熟悉的人去，肯定他不会开门。我陪着哈你们吃个饭嘛，也那下边吃个饭。那晚上能住到那吗？晚上你要是这晚上我太晚了，下去住一晚上没行。啊，你要把这个地方的这个情况讲一下，能有。行，那我们先去看一些。终南山是个修行地方嘛，我们就来这里来普惠普惠嘛。也总比寻个某安居到这里住呢，还没走好呢，等才走呢。哦，不对的，还有那个我一个，哪个？干吃的那个。The two recluses living here remind me of two Tang Dynasty hermit poets named Han Shan and Shi De. So that's what I call them,
because I don't know their real names, or where they're from, or what they did before becoming monks. When I try to ask them, they just ignore the question, or just say, it doesn't matter. They're ascetics, which means they eat only just enough to stay healthy, wear threadbare robes cast off by other monks, and live in shelters just sturdy enough to keep out the rain.你们两个人住在一起是吧？啊，你们两个住在一起。我们两个，你们休息，你们在一起休行吗？一起，一起。都是我们住。啊。啊，因为我们刚来还没放房，没打好呢。啊。啊，打好以后我们就可以分开各休各息。但是我们才自己给自己才小办法呢。啊，这就活着，但活着一天。你听懂我的话吗？这个只需必须要得体开。啊，只愿自己，比如说你住这一间，我住那一间，都行。互相坐开，胸襟尺度没有大脚干扰，这是什么的？那你住这一起那就不行。我说话了，你动弹的，那不能行。啊，晚上睡个盖饭睡的，你那还睡的，那怎么休息？那能不能行？ 好，来来来，修行人出家人多一般，都是为解脱的啊，不是为弘福的，嗯，啊，这娑婆世界太苦了，都在各个成佛成正觉，嗯，活着，你活上一辈子、八辈子、一千岁、今年活，佛菩萨欢迎你活，都管你活，但是为活的目的，为得着你。 We tried to give them some fruit, rice, and oil from the village market, but they refused it. In fact, they gave us some food. Villagers had left there a few days before. They turn their backs on comforts and conveniences and entertainment to return to something more basic, a calm and peace they trust lays at the true heart of human nature.万事万物住在呼吸中，人在世间上忙，为什么忙？就是为了这一口气在，说是忙什么都是我的，只是为我忙了一生，一口气担了天大的事儿，也就放下了。 活出早些放下。
怀抱虚空，要说实在的，看哪一样是实在的，根本就没有实在的。一天到晚只是一生当中只是往怀的搂，什么大小事，什么财宝、钱财、名利，都为自己怀的，只管往怀的搂。嗯，好像抱了个什么金人儿呀，金娃娃儿呀。那个地方就这是油头。油头啊。嗯。油头弄到这边。终究空囊一生，不要造一生罪。嗯，活不把这些事情拿，把这些时间放在解脱上，把这个心用在解脱上，用在道业上的。这世间人统统都是被这几句话就控制了，你能脱离这个控制，就自由了，就自在了，就解脱了。楞严经上说，但有言说都无实义，说再多说天花乱坠也是妄人。所以就是这就是非实了。走，嗯，走。你要想抱的是实在的，是无有实处，丝毫带不走的。师父，你愿意不愿意跟我们说几句话？今天我说了一天了嘛，说了一半天了，还说一句话。住在山里，靠近大自然，会不会影响你的修行？大自然就是妄想。啥是大自然？那妄想是什么？妄想就是大自然，大自然就是妄想。吃的穿的不都是在自然的吗？自然的，吃穿都是自然的。那既然是自然，你就跟那石头坐上一辈子，别动它。都是自己会自然包。衣服自然会跑到你身上，穿上，把你包上，这就是大自然。自然不自然？What wisdom is there in solitude? What changes in a person, living so close to the birth and death in nature? Do I feel myself in this? Are we somehow different from this old tree, dying to be reborn? This life,
struggle. But something in this nature, something in us all, a calm and clarity in the face of change and uncertainty.你在山上住上几年？你再翻过去，你再到农村里头去，你再坐上车，在车上坐着，你看到那些人啊，你就感到，你为啥为谁在挣扎？为谁在挣扎？啊，为谁在挣扎？为谁在烦恼？自杀的人，在山上修行的人，就说是比较来说。你是一年、两年、三年、四年、五年，就是基本上，就对于虚假的那些琐碎事情，就再不再想你，知道吧？他就安静的，再不想你这个心里头妄想没有消除，你每天在动念头，好的、坏的，啊，那事情多得很。都在动念头，各种事情、是非等等这些情况，那你就经受不住了，啥叫妄想？实际上，你追这个根子，这个妄想实际上就是人的习气，知道吧？对不对？因为正因为你有习气呢，你多碰些镜子。你还把你碰击实在不行的，到处碰击，你习气都是毛病，习气做主的，妄想在做主的，所以一直碰击，你觉察你这个毛病习气的，你就自己静修，不然的话，你就放任你这个习气，那你仍然好像在染缸里头一样的，永远都不能清净。早大诺大仙那摩西地里陀一摩地眼婆罗地就是这个，就是自杀来说，是不是？就是这个道理，就是这个意思。还记得你出家那天吗？小的时候啊，因为家庭的影响，也是家庭的影响。当小孩的时候，就在庙里恳乞。我的那个我奶。就把我引到庙上去，经常到庙上去。小孩都那个时候就喜欢到庙上去。这寺庙上，这都是教人学好的地方，都是那个成仙成佛的地方。因为我小小的父亲就去世了，我奶对我最好，我奶去世了，感到人。离不开生死，难免生死，都要找个最快乐的人。你是最喜最离不开人都离开你，但是
没有人跟我那么解答这个问题。啊，小小的就发生这个事。后来到这个啥大雁塔去，进去以后，那个大雁塔的佛像，看那个佛像的，啊，因为佛菩萨做的那个姿势是谨慎，而且很庄严，而且是很寂静。但是从自己那个概念中，哎呀，好像这佛就是大修习的人，他没有那些烦恼，啊，没有那些，啊，他是那个不生不灭的，啊，当时就很高兴。现在这如果有个成佛的方法，我就出家，啊，现在就开始出家，十几岁的时候。丈夫运气的人才用这个，没有大丈夫运气的人是不认识，因为世间的这个情根一般人都放不下。嗯，你有出家就要把这个世间的啥都得放下的，享受呀，生活，夫妻根根，哎，这些个都得放下，哎，把自己的一生贡献给佛陀。你一个人住一个茅棚，你感觉到以前没有人，很寂寞，哎，觉得好像个寂寞的很。时间长了你还不想下去了，你觉得到这个城里边还觉得很烦恼，哎，可是往往这个世界的这个情是黑人的情，友情就是烦恼。世界人是他就是不平等，哎，给的特别给，恨的特别恨，哎，有的还恨的就是要把这个心要放的就大一点，哎，是派能度一切苦给观音菩萨的，你用慈悲心对待众生，然后你的心量也大了，包含的也大了，就烦恼去了。我也是，就是早晚上个店，放一个门扇。就我自己唱吧。嗯。以前下的静坐一下，到下午晚上看些书。嗯。这样。很自由的。嗯。我出家很麻烦的，我出家了三次，家里边不让你出家，必须把你找回去。那现在他们找不到你？现在家里边知道了，我也要出家，时间长了也就他们也就
挂了。在学校不上学以后，喜欢看小说，中国的那些个古代小说，我是经过看那个《西游记》，嗯，慢慢给感觉出家很好的。干佛教的这个规定，如果你父母亲没有人照管的，就不能出家。嗯，我还有个当哥的，一个当兄弟的。父亲呢，母亲都有人照顾，我一出家也放心。嗯，你出家后悔不后悔？嗯，哎，我说我出家不会后悔。你出家要学得很多，在家学不到的佛法。嗯，夫妻生活，如果你找个好的，人家也信仰这个佛法，你可以还好好给。能修行一下，如果你找一个人不相信的，那你是对抗性的，你要想吃素也吃不成，那你生活搞不得一块。出家有出家的好处，在家有在家的好处，不过在家就是烦恼重的，还是来红尘打工。We've been hiking up this gorge, and we just came from down at the bottom there. Said that the second time we hit the road, we need to go left. I thought he said to go left. Yeah, he said, but maybe he should check. Well, maybe he meant right. looks more like a trail than anything we've seen. But there's no signs or anything.Yeah, this is quite obviously a trail. Oh, hey. 有计划吗？这个我没计划。没计划。我们不是圣人，不会转井，是必井所转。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要不要喝水？喝水吗？你们要么我们带了，哦，我们要喝。我这个浪巴巴的。这个我们没有什么功夫，没什么，都是一切都是还是相信这个阴阳，佛教最讲阴阳嘛。身上都果味方硬，这个不好方硬，就是在这里混人嘛，住在这儿，混过日子。娶妻人嘛，住在这儿。这个倒在这里混的，这个一切不要强求嘛，你求苦苦苦苦求。可以进吗？进，请进，请进。我就是一江还没有整好，刚吃过饭，你很乱，爸爸。不会的，你在这儿有几年了？在这里混了五年了。五年了。一天过得，时间过得很急呀。The other recluses call her the nun from Canton, because she's the only nun in these mountains.Who traveled from such a distant province, some 1,700 kilometers away, to practice in the Zhongnan Mountains. We just came up to the mountain to eat this vegetable. Oh, oh. Wang Jia Ke Dao. I'm in there. I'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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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re.他说我看你们肯定做不了，他我们说那就试试看嘛，那就做给你看。那这样子，他说我肯定要让你们过一个冬，看你们有没有道心、有信心的时候，
才给你们打他。我们就给他说，师傅你不要担心这一生事，这山上苦行师傅可多，我们打了既然埋到心住不牢，我说这个都是无所谓的，哪个师傅能在这山上修行，能在这山上用功供养哪一师傅都是一样的。这个地啊，是去年有的慢慢才整起来的。刚开始这样，这个哪个人来都害怕，这样的都害怕。他说你们给受人所骗了，又说又不懂的，老说这个地方不好，那连个路都没有嘛。那我们这样慢慢还是看。现在真的十个师傅来，九个九都说这个地方很好。我们开始来就这里，我妈妈擦擦给你说，我来就是跟我徒孙两个人来，来了我们怎么喜欢这块地，一个路也埋，那就是我就看一个树可大，我们两个人是怪，就喜欢大树，他就说哦，那像个动物来倒在这个树里面，就叫工人来一下，平下地就要差不多。给人建一个茅棚，这墙围起来打两个小炕，啥都没有，上面就盖成牛包渣，牛包渣红一个，两个人咋办？人家打动了整个省的广东，两个人苦死了，怎么会这样做？把那个牛毛渣呀呀呀，又是我买那个牛烂的牛毛渣，价钱便宜的，一个才20来块吧。在这里就胡闹一点石头到这里，就这样子忙忙做。住了，我看11月15日开始，7个月。他们说啊，看不出你会做这个活，他们就忙一忙忙忙忙忙忙，你要多少都有。有个麻的味。如果放那个洋芋，事实上那个你住丛林巷那个有床堂的，每天都是。一点一滴都是在那个修行用功上，都是在功夫上。要开这个智慧门不是那么容易，要好好去下一定的下一番苦，不下一番苦吃不下，不是那么容易。你管好自己，守好本分。让你每天就罢，不要管他咋样。看我们那个历代祖师，哪一位祖师都是要不吃一番苦，就不咋的围回开嘛。刚来的时候那苦是真正是苦，苦呢你比历代祖师呢咋算什么苦？那我们刚来住在王家坪呢，这是上我们砸过，吃了门口的野草。第一个，在那边吃那个什么，吃那个蒲公英啊。那过我们还有粮食，那过去历代祖师，人家住山吃啥？吃那个树，新老和尚吃那个树皮。我们在那边还有野草吃。是不是我们都是主历代祖师都是给我们做个模范嘛，做一个榜样嘛，一切都是考验，一切都是考验，你不要怕有什么困难，越困难越向强，你身上的苦也要吃，心上的苦更要吃，是不是？你如果看那个是。看那个是魔，你不魔是你的心魔，不是什么魔，你呢？你不要去执着它，不要去不要去怕它，不要去害它，你好好坐在那边如如不动。外面有来什么一件事情，你放下，好好检查自己。检查自己嘛，静坐
是为己过嘛，是不是这样？I've known her for about 4 years now, and each time I see her, like meeting a world traveler who can only talk about what place they have just visited or what adventures they can share. Each visit, our conversations lean towards something new. Whatever stretch of the journey she is on, whatever challenge she has most recently uncovered in her journey, an epic journey all practitioners share. And yet, she has scarcely left this mountain in over 5 years.可以给我们看一看你的水是从哪点的？什么水？喝水，你喝的那个水是从哪来的？从上面黑龙潭里经过的，大概有140米呀。嗯，没事。你今天要上去点水吗？今天啊，晃车要晃。你是不是要去看啊？我们帮您打水吧。帮我打水。好，好吧。哈哈。放水要拿那个罐子从上头一直引到这来，它养的100多。让它去。让它去。我去。那么多的罐。嗯。呼。打出来然后再灌，可以多灌一点吧。如果要放，要从上头上头，要到那个高高的。这样子。师傅，这个还得拿过来尝尝。要做吗？放进去，我来做。好吧。那个灌水的给人家拿来。进了，进了。师傅，你一般就是一个人做这个吗？都是自己做的，那谁帮我弄？你不要跑快，我扛路。看时间了，一般嘛，一个礼拜，一个月。你自己去翻过来想嘛，你不放下也要放下，是不是？你生命无常。校长不努力啊，老小徒步相嘛，你再过10年20年，你们那边那个老了，哦，这里病那里痛，那里酸，那里那里头痛，那你还用啥工啊？身体不给你用，不听你话的。这是田吧？在哪里啊？我什么？谁逛啊？现在就换好了嘛，你看换水就是这样麻烦的，对啊，好辛苦，给你们看了吓死了哈。
那你既然有这个道心，跑来还不好好，就是人家说一句话的罗罗宝山空手归啊，你到这个宝塔来，这个宝山来，你降大宝，你还是这样，像那个《花花经》里面释迦牟尼佛所说的，每个人都给你一个宝珠啊，是你很愚痴啊，我也有一个宝珠，你也有一个宝珠，他也有一个，你也有一个，四个人都有四个宝珠，就看你懂不懂用。那像我坐在这个终南山，那不行。叫什么？赵家。赵九。赵九。你没见过？没见过，听说过。听说。被虫咬了。上头又上头。树上怎么没有啊？多嘛，你看我多狠啊！气头好得很。嗯。这一块也是，那一块也是。光，再多少？彩霞。啊，这也细。要用这么多？你还弄啥呢？嗯。光洗脸吗？光洗头还洗啥？就洗头。太多了，让太太也洗头吧。啊，泰勒洗头。你洗不洗头？洗。他这个啥叫泰勒？泰特。啊？泰特，他的英文名。叫啥？泰特。泰特。嗯。这个泰特。加这个水啊。哦。还用再打肥皂吗？不用打，不用，这就好了。那我洗完了，他怎么洗啊？他可以洗。我洗完了，他再洗。嗯。The time I've spent with my master has been a constant challenge to balance and dissolve contradictions between the spiritual and the mundane. Work, he says.Is spiritual cultivation. We are all Buddhas. Leaving the world, he says, is a means to returning to it. Hey, 师傅，你来拍。嗯。嗯。说您开悟了吗？我告诉你，你开悟了吗？没有，没有，觉得特别特别好。后来我还是会生气，还是会糊涂，还是不明白有什么。那就会随着习气就跑了，嗯，因为随着习气，我在心情上观察。习气是一个老病老毛病，就是你过去那个心。你能转一下上？无明吗？咋上？那你要明心，明心就是对，首先要对的宇宙人生道理，你先搞清楚。你就明白这个心。
神行忘行，几乎你才能见这个星。见这个星是一哈嘛，见一哈，平常你不可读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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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是湖，你不是这湖，个个都是湖啊！你这里就是一心阿弥陀湖，不是哪个是不是湖？连个猪一个狗还是阿弥陀湖，就是认不到你自己，这是我们无始以来的业障所障碍，嗯。We decided to go to a different part of the Zhongnan Range.To find an old master we heard lived in a small hermitage monastery there with several students. We heard he was 90 years old and hadn't left his mountain in over 20 years. By chance, our motor rickshaw driver was Buddhist and knew the way to his hermitage. One of the monks here explained to me the importance of the master-disciple relationship in Buddhism. He said that once a master sees into his own mind, he can see into the mind of his student, understand his barriers and his progress, and lead him in this way. Once a master sees into his own true mind, his true nature, then all the wisdom in the texts and in the tradition is his. He becomes it. He sees the world through it. So it seems that asking an enlightened master a question is the same as asking the Buddha himself.这地方是好地方，
咱们这里是佛教，是吧？一会儿做饭啊，来这里要随便一些啊。一个狗，这是喂狗的。啊，知道吗？嗯，知道。那狗和猫猫是西安拿来的，两个猫。白白饿了，哎呀！那师傅，他问你来这之前是不是一直在五台山呢？哎呀，问我什么五台山？他说你来这里之前啊，是不是一直在五台山呢？啊，我跟你说，我的家是代县，俺离五台山近。我的亲戚朋友家里人常看我个的，83年，从五台山来的这里，来的山上面，谁也不知道，不和他们见面了。我发愿不下山，哦，就在这山上20年，嗯，啊，不下山，嗯。四个。出家人要清净啊，找完家里人就不好了。出家出家嘛。他是四川的，他爸也是出家人啊。他来了12岁来的，嗯，今年18岁了，嗯，可好可乖的，嗯嗯。嗯，什么问题？我从四川南充，以前我的一个寺院里面听一个师傅介绍过来的。嗯，为什么会介绍到这儿呢？嗯，他们觉得这里修行环境比较好嘛。嗯，那就真的在这里好好跟着从跟着老法师学习嘛。嗯。刘江，那你来了多长时间了？我来了6年多了。6年多了，你总共出家多长时间了？嗯，总共出家可能有8年左右吧。嗯，我们一般早上是3点起来，4点半左右，4点半左右，上早课，上完电之后，哎，稍微活动活动啊，山上，劈劈水，担一担柴，或者自己学习一下，坐一坐，坐一坐呢。大概到7点左右，我们这里就做饭了。嗯，吃完饭，大家就开始打坐或者去学习。
觉得能谈谈这个做的感觉吗？从开始到现在，觉得有什么变化？哎，这个不太好说了，因为每个人感受不一样。他们年纪大，稍微年纪大一点的，跟年轻人声音不那还蛮听见，不太大学都不一样的。也没有太学习打坐，只是随着随便做一做而已，没有主要学习。嗯。那关键还是要在于自己的心理的培养，自己心理如果培养素质好一点的话，如果你自己要观察别人的善行，你肯定能够得到很多收益。嗯，关键在于自己个人的心理观察问题上面。嗯，然后有什么事情？大学上不怕。一般没啥事情不太下去。嗯，除非寺院缺什么东西或者买啥了，或者下去一下。下去没啥事情了。嗯。你下去的时候感觉什么样？突然看见那么多人，那么多尘土。大的声音。感觉当时没什么感觉，只是回来以后觉得这些事情留了一些影像而已。回来之后可能得个七八天的慢慢这些影像才慢慢能够去掉。倒慢了，倒慢了，慢了，倒好。好。你看，你去再走一回，啊、再买一回那行。对。嗯。啊。可好。可好。嗯。厨房来也满了。嗯。好。慢慢的，给。他问你，他说这山里面现在搞旅游了，会不会影响我们这里的修行？这不叫旅游了。现在，一般现在国家停止。我们这个不在旅游线上，知道吧？不当旅游了。那边的公路是旅游线，我们这个不算旅游线，现在所以现在国家不能，停止。现在国家手机旅游开大会不行。嗯，好。现在报纸上手机的不行。师傅，他问你，有些居士们来问你问题呀，或者什么事情呀，会不会打扰你的修行或者他们师兄弟们的修行？不怕。我光我不修行不念佛不好，就是嘛来给就是嘛谈一谈呀，问问题，互相解答互相了解，不怕麻烦。但是不是就是的随便的，我们这里还不得。烧一壶水，然后就赶快烧习惯。
己如果真的修行差不多，佛菩萨，哎，把自己交给佛菩萨安排吧，自己不用操那么多心，老老实实念佛，安安心心修行。所以说，既然有学佛，不怕苦，不怕累，苦尽甜来，消灾免难。他们来还是有人催他们来了，是吧？好的好的还在后面了，有人催他呀，看看看，嗯，哈哈哈哈，你背不过，你想的就是。小菜呀，小牛肉呀，把它都没砍掉。嗯，对对。我跟你们说的可多了，我这个不由我了，菩菩萨的慈悲。86了，您87了，66，87了你。你看嘛。嗯。我要为世家，让我，我小娃死呀，这个轮还打败了，86。我的身体不是好身体，嗯，现在不能腿疼了，啊，不腿疼我也偏财了，我不写的，嗯，对对，还好，嗯，哇，这一下要什么障碍了？嗯，那佛菩萨实在自卑了，嗯，对。We met back up with our trail guide. He's taking us to meet a very special master. I've been hoping to meet him for some time. People say he's on the final leg of the journey. Walking the last mile to final enlightenment. It's a very intense stage of the practice, requiring his total energy and concentration, so he rarely accepts visitors. You come to this place, yeah.这没有因缘性，你来不到这，咱见不了面，人见面都有缘，知道吧？嗯。师傅，嗯，你想怎么样？我们应该等他回来吗？或者 ？We thought he'd gone down the mountain. 他大概去哪儿 ？But it turns out he was inside the whole time, sitting in meditation. 要我不开门，你们等着。你要走了，不是没那个缘分了吗？这个都是以前五十以来种的有这个因，今天回到一坨就是缘。你喝开水。喝可以。喝开水再说。谢谢。是陕西人吗？我是河南的。河南的，嗯。你在河南出家了吗？我不是，在山西出的家。嗯。这个江西啊，在江西出的。师傅，您在这山上有几年了？没几年。嗯，没几年。没几年。嗯。师父谦虚是。那你为什么来终南山？为什么？
那我也知道为什么。你说为什么呢？给他们讲一下这个修这个禅地方。没事讲，修经文都讲透了，修我修现在嘛，我现在。跟那自己为度还能度人呢，度不了人。讲一下那修行的人。你要什么讲？事业。我倒一点，我倒，我倒啊。好的，是不是？嗯，这可以说。自己没有功夫，就是自己有这个瞎子，哎。你要学引导众生学，你自己摸不着路学，你咋能会引导众生摸路啊？对不对？要过来的人呢、啊，嗯，他把这个路途已经学找清楚了，嗯，他把这个路途找清楚以后，他走过了，已经学达到这个不生不灭之地了，也进了宝城了，哎、就是，哎，又回来度众生，把这个路途学才。需要写的清净种种的，需要恐怕众生走错了。你还没道理，希望你叫大家引到哪个地方嘛，对吧？嗯。自己生死不了，想渡不了人，父爱这父在世也都这样说。接力的，接力练是个接力。师父，嗯，要是在城市里的人，他想修行。今天该做饭了，我给你做饭吃。这会不合适吧？这对，不到十一点。10:40。嗯。我这个比较快嘛。不合适，推10:40。我这个比较快。是吧？嗯，对。10:40。10:40，不到。那该做饭了，你会做，你做个饭去吗？嗯，在家吃饭吧。这个。师傅知道做个饭吃个饭吗？可以。嗯，对对。你嗯，做什么饭呢？摊到面下。我这边先烧些。先烧开水。先开水啊。我那个刷一下。那你几个人？你看你下头。对。哎，倒了。那你这个生死，这谁不知道这个？知道这个我就是生死，知道吧？嗯，哎，这是生死之我，达到不生不灭之我，那个我还没见呢，你们见没有？光嘴说是不行的，是吧？哎，我就跟你说这些，别的都不说了。你见天需要跑的关都把经文需要背会了，不修禅定，不修戒定慧，想了脱生死，那都是需要妄语，都这些，别的都没人说了，再说的多也容易。刚才说你走路的时候，如果迷路，你可以问别人。但是你在山里单住，你修行的时候也有时候肯定也迷路了，那你问谁呢？你怎么找到路？问谁那是有经文呢？看看经文嘛，问谁呀、啊？对吧？嗯，哎，经文就是说穷富之举啊，他们一个协助了的真实之道啊。看看一个有了功夫，你行到哪个地方，哎，他正说到哪个地方，是吧？嗯，哎，
他你行到这个地方，他又说到这个地方，那你自己就是道，对吧？对，就是。你自己要如果没有功夫，经文说到这个地方，就你心里没达到这个地方，你不明白，干看是吧？不对，看经容易，要解经难，都是。父都好比一个医生，对吧？这一切众生都是好比病人，要应急而开这个，应病而开方，应病而吃药，对吧？众生的心多，希望依法对一个众生的心，才否能有法。要如果都是一个心，一切众生都一个心，那得说依法的起来。那是因为啥害的病多了，那医生都必须就看的多方，是吧？那病不一样，是吧？硬回去一回，我觉得估计得回去。大家这个无明尽呢，无明尽无自本性。在这个六道苦海子当中，这个一切众生不知道这个自己有本性啊，所以佛法八万四千法，就是希望令一切众生见自本性。这个《法华经》啊说嘛，唯一大因缘，令一切众生见佛之见，如佛之见，正佛之见。要是希望依法修行，就是修戒定慧，破了无明，就是先破啥的无欲，这个无因，就是无因遮蔽着佛性的众生看不到，不等于没有佛性。阴天看不到太阳，不等于说这个没有太阳啊，对不对？因为这个太阳是有并没有坏啊，光还没有减，我们众生之佛性呢，也就是这。人在这个世上，在这个无明当中啊，就是喜欢觉恶呀、觉善呐、就是呼天堂、呼地狱。你觉恶就是因果，就是希望地狱之报，死了就是地狱。觉善，那都是天堂。There was a leaf in the autumn breeze, caught in the ecstasy of dance. It was a waltz with a spirit.Ceremony leading the winter in. A ceremony leading the winter in. Where there was darkness, there was darkness. I felt seen. And in the light we drank immortal tears and rain. And the sound, what was it whispering?It was written, and so it was.